晚上12点，北海朝阳区的某个小饭馆里，我一个喝醉的哥们放下酒杯，神情庄重地看着我。李佳佳，我给你讲个事儿。你说。这是前段时间我老家那边的事儿，我这辈子第一次看到这么畜生的人。4月1日凌晨6点19分。喂，是派出所吗？我们酒吧好像有人要自杀，我现在找不到他，你们快来，地址是永宁路88号。先生，别着急，你叫什么？陈顺水。哎呦，困死我了！大早上的出警，小吴百无聊赖地瘫在副驾驶上，摇开车窗，打算抽根烟提神。我们酒吧驻唱的一个乐队，他们主唱昨天没来，电话也打不通，凌晨2点发了朋友圈，说是不想活了，要吃药自杀。我们当时没在意，因为他有躁郁症，经常说些死不死的话。搞艺术的嘛，都这样。可是我忙完看手机，发现他给我发了微信，说以后拜托我照顾好他兄弟几个什么的。我看看聊天记录，凌晨4点半左右，我觉得不对劲，打样之后一问，他身边玩的好一点的朋友都收到了。我手机快没电了，我去拿个充电宝。哎呀，我说队长啊，您可别听这电话录音了，翻来覆去听了3、4遍了，我都听烦了。不就是当代颓废青年想不开闹自杀吗？小吴抖着烟灰，神情好不吊儿郎当。给我作证了，别跟混混似的。队长伸手拍了一下，人民公仆是这样当的。小张，开快线。哎，好。一直沉默无言的司机应声加速。4月1日早上7点04分，终于到了。这地方也是够偏的。小吴下车伸了个懒腰，被队长拍了一下，两人一同进了酒吧。你是陈顺水？队长问道。是的，是我报的警。陈顺水有些紧张，始终不敢直视警官。顺水，你报警干嘛啊？老板闻声过来，大声嚷嚷道。队长在吧台那跟人交谈，小吴就站在旁边随意打量了一下。酒吧刚打烊不久，地上散乱着烟头、果皮，寻常的县城酒吧味。那行，情况我们了解的差不多了。是这样的，陈先生，你得跟我们回派出所做个笔录。警车后座，队长和小吴一左一右夹着陈顺水，气氛有些凝重。陈顺水有些不自在，挪动了几下，反复揉搓着自己的右手。你们老板不同意你报警？队长询问。毕竟这事闹大了不好听，陈顺水埋头说道。也对，队长见陈顺水这样，不禁皱起了眉头。但我觉得秦哥他这次不像是闹着玩的。他上个星期就不怎么对劲了，去医院复查，说是重度抑郁了。他有抑郁症。队长使了个眼色，小吴连忙打开手机录音。是啊，秦哥一直都在吃药。陈顺水不自在地挪了挪。队长随着他的动作，注意到了他残缺的左手，缺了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，伤口平整，明显是被连根砍下的。他心里有了想法，状似随意地问道：这手怎么伤的啊？陈顺水猛地把左手往袖子里缩，店里打杂的时候伤到了，没什么。见他心里抵触，队长便不再多问。一番折腾，到了局里也快9点了。小吴着急吃早饭，简单询问了一下，草草做完笔录，就让陈顺水回去了。队长，这案子怎么办？先放着吧，没到24小时，跟酒吧老板说一声，让他们先找找。好嘞。从警局出来，天色大亮，眼耳鼻都浸满了热闹。顺着熙攘的街道，陈顺水渐行渐远。这番说辞，他们应该是会信的吧？陈顺水闻着街两旁飘来的香味，沉默不语地看着自己的左手，在外人眼里俨然是个古怪的人。为了攒钱搬出去，他没吃早饭，也舍不得坐公交，徒步走了1小时才走回店里。陈顺水，你给我过来！老板扒拉着外卖，拧着眉头喊他过去。就你聪明，就你知道要报警，你是不是巴不得秦州死了，我这家店倒闭啊？又是这样，又是这样。陈顺水面无表情地盯着老板瞧。他努力将注意力集中到那张不断张合、唾沫飞溅的嘴上，好过滤那些刺耳的话语。打扫的伙计还有乐队那些人就在旁边看着，时不时还骂上几句。怎么不服啊？不服就给我滚出去啊！要不是看你可怜，谁收留你啊？老板似乎不解气，踹了陈顺水一脚。看什么看啊？给我滚楼上去！今天饭别吃了，看着就来气。陈顺水默不作声，转身上楼，只是紧握的拳头透露了他并不平静的内心。关上房门，陈顺水发泄似的往墙上捶了几拳，胸腔剧烈的起伏着，血印在墙皮上刺着陈顺水的眼。今天又没饭吃了。愤怒与饥饿是生活在这的常态。4月1日晚上22点57分。喂，派出所吗？死人了，死人了，这里有人死了。永宁街122号，你们快来，快来啊！不是吧，我刚吃完夜宵没多久。队长，你还记得早上那个报警的吗？会不会是同一个人啊？
先去看看吧。两人着急忙慌的开车去小旅馆。下了车，小吴一脸嫌弃的走进小破旅馆，老板娘正瘫在地上哭天喊地，老板还稍微清醒点，抖着腿带他们上去。一进门就是扑鼻的臭味，遍地的呕吐物、排泄物，一短发男子脸朝下趴在自己的呕吐物里，暴露的皮肤泛着青紫，死的不能再死了。小吴忍着恶心去将男子翻过来，确认了他是酒吧主唱秦宙。队长打了电话喊其他同事过来，床头摆着几瓶药、酒瓶，烟头凌乱的扔在床边。小吴打量着，没瞧出什么可疑的现象，忙活了大半宿才回所里。家属通知了吗？秦宙是外省来的，暂时联系不上家属，酒吧那边已经通知了。小吴喝了口咖啡，按了按发酸的脖子，今晚估计睡不着觉了。队长随意嗯了一声，翻看着秦宙的手机，突然拧起了眉。怎么啦，队长？你自己来看看。小吴翻了翻几页聊天记录，忍不住惊叹一声：牛啊！秦宙借了高利贷，逼不得已才逃出了省，抛下自己的爸妈，还有一个怀孕的女朋友，来了这，仗着自己会唱歌，勉强混口饭吃。可他和其他人的关系并没有那么好，乐队老板乃至替他报警的陈顺水，三天两头跟乐队老板吵架，对陈顺水更是当奴隶般使唤。秦哥，怎么听顺水那小子说你得抑郁症了？可现在姑娘就喜欢这一套，忧郁公子哥，知道吗？陈顺水，我要吃完了，你今天下午帮我去医院拿2盒。秦哥，这个药吃多了对肝脏不好。我要你去拿，你就去拿，屁话这么多干嘛？秦哥，你上次那个吉他谱能借我看看吗？你自己管老板去拿，我东西全放他那了。队长，这人也太差劲了吧，就他抑郁症，再仔细查一查，别太早下定论。4月2日早上8点24分，队长，尸检报告出来了，秦宙是被自己的呕吐物呛死的，而且在他胃里还发现了少许头孢胶囊。小吴拿着报告，急匆匆地闯进办公室。他吃了头孢，又喝了酒。队长接过报告，仔细看了看，还没看一会，所长的电话来了，说是喊他去聊聊。队长没法，只得去了。说实话，队长不太喜欢所长的为人处事，老油条一个。他立在门前，理了理自己的警服，磨蹭了半天才推开了门。所长正在看报纸，见他来，脸上立马挂上了笑，顺手倒了杯茶。毛队长，坐。队长坐下，陪着所长东扯西谈的聊了半天，眼见失去耐心，叫他坐着聊天，还不如回去研究研究秦宙的案子呢。所长终于说到了正题，昨天晚上有个小伙子自杀了，我们还在查，是不是自杀还没确定。哎呀，小毛啊，你在派出所干了多久了？所长又扯开了话题。满打满算快10年了。我们县呢，你也知道，穷得很。最近有个开发商要来咱这考察，说是有意向在这开发旅游景点。你说这多好啊！所长拿起搪瓷杯，撇了撇茶沫，慢悠悠的开口：那挺好的。队长搞不清所长想说什么，只好顺着他的话往下接。小毛啊，我话可是说到头了。所长放下茶杯，你这人什么都挺好的，就是太死脑筋，聪明点，全家老小都靠你养活呢。队长这下彻底说不出话了，敷衍了几句，起身离开。不愧是老油条，打一巴掌再给一颗甜枣。刚出门，老婆又打电话来了，说是自己婆姨生病了，要借钱给他。可自己家里也不富裕，哪还有闲钱往外借？听老婆嚷嚷了半天，到底还是给了。这一系列的事弄得队长身心俱疲，回了办公室，正好撞见小吴拿着音响大声放歌，骂了2句，回了自己位子继续看报告。看了半天，觉得没什么问题。我刚刚看了，按目前的情况来看，秦宙这案子没什么问题，把资料写一下，按自杀结了吧。队长放下资料，冲着小吴说道：队长，小张刚刚把旅馆附近的监控调出来了，我觉得有几点不对。你看看。小吴嚼完饼干，连忙说道。他拔下 U 盘就往队长这边跑，小心翼翼地摆弄出刚拷贝的资料，生怕再惹队长不高兴。估计是队长挨批了，心情不太好吧。小吴这样想着，点开了监控画面。队长，你看监控，秦宙这个点出旅馆拿了东西，然后你看这监控拍到的是陈顺水给他递了东西。你还记得陈顺水的报警录音吗？他说他找不到人在哪，这不对劲啊。他明明知道秦宙在哪。再说了，秦宙这样的人贪生怕死，怎么可能去自杀，还是吃药这么痛苦的死法？这样吧，下午咱俩再去趟酒吧，问问陈顺水，低调点，动静别太大。队长沉吟片刻，这样说道。行。4月2日下午1点41分，队长小吴2人趁着午休，打算去酒吧问问情况。还没走到大门，就听见里面传来很大的嚷嚷声。队长使了眼色，2人在门口听了会。老板啊，现在秦哥死了，
他还欠我钱呢，这怎么办啊？乐队的鼓手扯着嗓子喊道：“吵，烦不烦啊？去把他的出租屋退了，押金你拿去不就好了？”老板一脸不耐烦地说：“押金哪够啊？我记得秦哥那把吉他还不错，一并给我得了。”鼓手搓手，一副贪财的样子。老板，秦哥当时说他把吉他给我了，这木讷的声音一听就知道是陈顺水。哟，你个破残疾，要什么吉他？就你那左手按得住弦吗？鼓手大肆嘲讽。不知道是哪个词惹恼了陈顺水，他突然大声骂道：“破残疾！我的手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秦宙，这是秦宙欠我的。小兔崽子，你冲谁嚷嚷呢？信不信我抽你啊？”眼看形势一团乱，队长示意小吴把录音打开，两人走了进去。老板眼尖，立马拉开正准备揍人的鼓手，迎了上来：“咋了，毛队长？怎么又来了呢？”“没事，就是惯例来问问。”就在两人谈话之际，陈顺水一声不吭地抱着吉他上楼去了。鼓手见状，低骂了几声，也走开了。“小吴，你去问问楼上的人，了解一下情况。”队长转身使了眼色，小吴立马上楼去挨间敲门。酒吧这几天歇业，许多员工都不在，小吴吃了个闭门羹。等走到走廊尽头，听见了断续的弹琴声，他心下有想法，径直敲门：“是顺水吗？我是小吴警官，过来问个话。”陈顺水开了门，眼眶红红的。小吴进去打量着四周，还没等到他开口，陈顺水先说话了：“我的手是被讨债的砍断的，老板给秦宙出的主意。秦宙在老家那边借了高利贷，还不上了，讨债的人追来闹，秦宙哄我和他一起去还钱，我就去了。秦宙当着讨债的面，硬生生砍了我的手指，威胁他们说，要是再不走就报警，说是讨债的把我的手砍断的。那些人怕了，果然走了。我很恨他。”陈顺水说到一半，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流。他抱起吉他，断断续续的弹着秦宙乐队的歌，因为少了手指，他弹得很艰难。小吴这时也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了。我也不想像现在这样做个服务员，天天被老板骂。我好喜欢弹吉他，我努力学了很久，可是一切都被他们毁了。陈顺水接着说道。最后，小吴找了借口，仓促离开。小吴涉世不深，从未如此清晰地感受到人心的恶有多可怕。他无比同情陈顺水，却束手无策。打官司，上法院，什么也没用。陈顺水的手指补不回去了。房间内还隐约传出些歌声，是秦宙的招牌歌《苦咒短》。小吴不怎么听民谣，但打心眼里觉得陈顺水唱得好。飞光飞光，劝你一杯酒，我不识青天高皇帝后。小吴听了一会，便下楼了。等回了车上，小吴仔细向队长交代了一下刚刚陈顺水说的事。队长，你说陈顺水这个情况，打官司能赔吗？多好一小伙子！小吴还沉浸在之前的情绪里，关切地问道。回去问问吧。那关于监控的事，你问了吗？队长发动了车，准备打道回府。糟了！小吴一拍脑门，我给忘了。怎么办？我现在再回去问。哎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说你了。算了，先回去吧。这两天你盯着点陈顺水，这样来看，陈顺水蓄意谋杀也有可能。队长沉吟道。也对，我们要不去旅馆再看看？小吴顺手系好安全带，发问道。可以。可惜两人扑了个空。旅馆老板嫌晦气，民警检查完当晚就喊人来将房间里里外外打扫了一遍，就是有些什么被遗漏的线索也彻底没了。两人绕着附近转了一圈，旅馆不高，后墙上还有排水管道，不排除有人爬上去进旅馆。可惜后墙上没监控，没法论证。两人打道回府，好在今天也算有些收获。4月2日晚上7点39分，小吴在车里啃着面包，盯着棋牌室。他已经盯了4、5个点了。陈顺水跟着老板一起进去，就没出来。哎，来了。陈顺水扶着老板出来了。小吴赶紧放下面包，胡乱喝了口水，拿起手机拍了几张照。因为秦宙的死，警察时不时就来。老板心虚，怕陈顺水把砍手指的事抖搂出去，晚上特意带他来棋牌室玩几把牌，还给他贴了不少钱。老板自以为事情解决的差不多了，喝了点酒，顺带着让陈顺水送他回去。陈顺水扶着老板，听他吹着那些不着调的大话，心下热血沸腾。这次是个报仇的好机会，这些欺负过自己的烂人都下地狱好了。他耐心等待，等两人走上了桥，开始与老板翻起了旧账，心里陈年的怨气渐渐发泄了出来。他很了解这附近的状况，桥下的水不深，多的是乱石滩涂，只要轻轻一推，老板必死无疑了。伪装成老板喝多了，失足跌落就好了。反正这附近没有监控。小吴远远地跟着，两人上了桥，忽然开始争执起来，甚至互相推搡。他赶紧跑过去，可为时已晚，老板被推下了桥。
听见那声闷响，小吴知道老板活不成了。陈顺水听见了跑步的声响，忽地回头，发现了小吴，撒腿就跑。你站住，顺水，站住！小吴追了好半会，可惜附近没路灯，很快就找不到陈顺水的踪迹了。小吴喘着粗气，折回桥上，拨通了队长电话。队长，陈顺水杀人了。你别急，在哪？我马上过来。就棋牌室走出来点，那大桥上。他把酒吧老板推下去了。小吴匀着气，努力把话说清。他入行没多久，第一次见到这样的事，一时间脑子不会转了。你先看看附近有没有地方可以下去的，看看人还活着没。我打120。小吴掏出手电筒，哆哆嗦嗦地往下探，心里也存着侥幸，可目光所及的景象却让他恨不得把吃下去的东西通通吐出来。水面一块被染成了血色，他甚至能看到原本该是头颅的部分漂浮着白色的块状物。小吴立马收回目光，强忍着恶心，抖着声音跟队长说：“人就不活了。”队长。4月2日晚上7点39分，小吴在车里啃着面包，盯着棋牌室。他已经盯了4、5个点了。陈顺水跟着老板一起进去，就没出来。哎，来了。陈顺水扶着老板出来了。小吴赶紧放下面包，胡乱喝了口水，拿起手机拍了几张照。因为秦州的死，警察时不时就来。老板心虚，怕陈顺水把砍手指的事抖搂出去，晚上特意带他来棋牌室玩几把牌，还给他贴了不少钱。老板自以为事情解决的差不多了，喝了点酒，顺带着让陈顺水送他回去。陈顺水扶着老板，听他吹着那些不着调的大话，心下热血沸腾，这次是个报仇的好机会。这些欺负过自己的烂人都下地狱好了。他耐心等待，等两人走上了桥，开始与老板翻起了旧账。心里陈年的怨气渐渐发泄了出来。他很了解这附近的状况，桥下的水不深，多的是乱石滩涂，只要轻轻一推，老板必死无疑了。伪装成老板喝多了，失足跌落就好了。反正这附近没有监控。小吴远远地跟着，两人上了桥，忽然开始争执起来，甚至互相推搡。他赶紧跑过去，可为时已晚，老板被推下了桥。听见那声闷响，小吴知道老板活不成了。陈顺水听见了跑步的声响，忽地回头，发现了小吴，撒腿就跑。你站住，顺水，站住！小吴追了好半会，可惜附近没路灯，很快就找不到陈顺水的踪迹了。小吴喘着粗气，折回桥上，拨通了队长电话。队长，陈顺水杀人了。你别急，在哪？我马上过来。就棋牌室走出来点，那大桥上。他把酒吧老板推下去了。小吴匀着气，努力把话说清。他入行没多久，第一次见到这样的事，一时间脑子不会转了。你先看看附近有没有地方可以下去的，看看人还活着没。我打120。小吴掏出手电筒，哆哆嗦嗦地往下探，心里也存着侥幸，可目光所及的景象却让他恨不得把吃下去的东西通通吐出来。水面一块被染成了血色，他甚至能看到原本该是头颅的部分漂浮着白色的块状物。小吴立马收回目光，强忍着恶心，抖着声音跟队长说：“人就不活了。”队长。4月2日晚上9点43分，小吴蹲在桥上好一会，队长才来，派出所其他同事也来了。队长拉他起来，扶着他往车旁走。陈顺水呢？跑了，我没抓住。小吴还是有些恍惚。拍到些什么嘛？队长朝其他人示意了一下，准备先带小吴回去。都在手机里，但我没有拍到陈顺水推人下去的时候。队长驱车回去，没事，让他们看看附近有没有监控。等回了派出所，两人还没进办公室呢，所长就冲了过来，怒气冲冲，看来又要挨批了。所长关上门，就是劈头盖脸一顿骂。毛前东有人失足落桥死了，连着2天死了2个人，你这个大队长是怎么当的？队长一脸无奈地解释道：“所长，不是这样的，那个人是被推下去的，跟秦州的案子有关系。”我们话还没说完，所长就猛拍了一下桌子：“你是不是把我说的话当耳边风了？”队长不放弃，试图把事情原委讲清楚，可没等他开口，所长又夺过了话头：“你这2天先回去好好反省，多休2天假。”这话说得很重，相当于变相停职。队长气得不轻，可为了生计，到底还是忍下来了。所长摔门而去，砰的一声把小吴吓得不轻。小吴起身去把门锁上，又去给队长倒了杯水，拉他坐下。队长坐在位子上，连轴转的忙碌显得整个人有些颓唐。小吴观察着队长的脸色，半晌不敢吱声，想说什么就说吧，赶紧的给队长先出声了：“队长，咱们还抓陈顺水吗？”“我知道这话很讨打，但我可以去，我可以自己去，不用你担责。”小吴说完这话，队长搓了搓脸，许久没说话。小吴似是明白了什么，似是解释，似是安慰地说：“没事，
反正他们两个也是咎由自取。还没等小吴说完，队长抬起头，坚定地说道：“抓，这事咱俩去，嘴巴牢一点，别说给别人听。当警察的，谁还没有个热血梦呢？杀人犯法，天经地义，其他什么的已经不重要了。”4月3日早上8点23分，小吴来到队长家，地上偷带出来的资料，队长仔细翻看，神情严肃。小吴揉了揉发酸的眼睛，分析道：“陈顺水的电话打不通，追踪定位也找不到，桥东的监控里也没他，这人逃去哪了？下午去找找吧。他不是喜欢吉他吗？他可能回酒吧过，又或者酒吧其他人他也有仇，躲起来等机会下手也是有可能的。”队长眼睛也不眨，盯着监控说道：“别下午了，咱现在赶紧去啊！”小吴急不可耐地准备出门，越早去，抓到的可能性越大。两人驱车去了趟酒吧，还仔细问了问店里的员工，可惜两人扑了个空。陈顺水房里的吉他消失了，房间被翻得乱糟糟的。看来陈顺水的确回来过，因为所长示意隐瞒消息，私底下找家属解决。员工现在还不知道酒吧老板已经死了，一脸懵懂地送两人离开。两人又接连找了好几个地方，皆是铩羽而归，没问出什么有用的线索。但两人也没放弃，依旧大海捞针般的寻着，连番奔波。陈顺水就跟掉进海里的针，毫无踪迹。自己回所里已经2天了，这事却毫无进展。队长抿着嘴，感觉无比的疲惫。没事，队长，就按所长的意思写好了，没准陈顺水已经跑到别的地方去了。小吴见队长这样，主动安慰道：“我只是觉得队长欲言又止，哎，算了，我把报告写了，你待会帮我拿去交了吧。”行。小吴不觉得区区几份报告是案子结束的讯号，他仍不放弃，带着一股初生牛犊不怕虎的劲儿。事情悄无声息的过去，派出所又恢复了往日的清闲，队长却开始忙起来了，整日陪着所长外出。所里面都在传，所长要是退休了，顶上去的肯定是队长。小吴独自出警去解决邻里纠纷，好不容易把两位阿姨劝解开，他准备独自走走。陈顺水那件事，小吴还没消化透，坦白了说，他放不下也不甘心。就这样七拐八拐，居然到了秦宙死的那家旅馆。心下一动，小吴推门进去，准备跟老板聊会天。哟，这是哪里的风把小吴警官吹来了？老板笑着打趣，看来那件事已经被人家消化完了。刚劝完架，过来看看，最近生意怎么样了？小吴随意回答着。一开始啦，担心的不得了，后来就好多了，生意挺好的啦。就那间死过人的房间了，都有人敢住。小吴一听这话，倒是有些兴趣了。老板接着往下说，好像就是那个酒吧的服务员吧，说是跟那个主唱关系挺好的，过来住几天，他们俩关系应该挺不错的。小吴眉头一皱，那人叫什么？老板翻开记录簿，仔细找了会，应该是叫陈顺水吧，上面没写，但我印象里是叫这个的。小吴拿过记录簿，心脏却抑制不住的快速跳动，真是天助我也。他记下记录簿上写的电话号码，跟老板匆匆告别，驱车回了警局。车上他抑制不住激动，想赶忙打电话告诉队长，却被队长挂断了。1分钟后，等到了队长的信息：“我在陪所长下馆子呢，不方便接电话。有什么想吃的吗？我给你带几个菜回来。”那股冲顶的热血总算是冷静下来了。队长现在势头大好，离升职也不远了，自己也没必要拿陈顺水的事去打扰人家，万一所长又生气了呢？况且八字还没一撇呢，等抓到人了再跟队长说吧。这样想着，小吴快速的打了几个菜名，队长请客，岂能不吃？回了局里，小吴喊小张帮自己找号码的定位，离县城不远。为了避免打草惊蛇，小吴决定先去了，再给陈顺水打电话。他仔细想过了，还是劝陈顺水自首比较好，这样所长怪罪不到任何人的头上。小吴满怀信心，驱车前去。是，陈顺水这段时间过得并不好，自己杀了人，又被警察当场撞见，吓得在旅馆躲了好几天，每分每秒都过得忐忑不安。他快被自己的臆想逼疯了。他知道杀人犯法，可他当时像是眼珠了一样，一门心思只想让他们死。可躲藏的日子，他又止不住的回想，要是当时他没冲动，要是当时他就报了警，如今会不会就不是这个样子了？起初的几天，陈顺水总是会听到警车的声音，他心惊胆战，生怕下一秒警察就会破门而入。身上的钱不够他继续住下去了，他退了房，摸着夜路逃出了县城外。几经周折，他已经没了人形，钱早就用光了，一路靠别人的施舍饱腹，手机没电了，就去一个好心的阿婆家充电。就这样饥一顿饱一顿的日子过得很艰难，晚上就睡在山腰上的土地庙里，还总是会被噩梦惊醒。陈顺水揉着肚子，他已经1天没吃东西了，饥饿迫使他下山去乞讨。陈顺水藏好吉他，带上快没电的手机，慢慢的挪下山。
小吴跟着导航到了加油站，加好油，继续往前开。长时间的开车，他有些饿了，随便找了一家店，停好车，准备吃点东西。心念一转，不如趁着饭点找陈顺水出来吃个饭。当然，这是最理想的情况了。更可能的是，他吃饱饭，跟着定位来一场追逐战。算了，先打个电话试试吧。电话响了好一会才被接通，小吴打起精神，柔声说道：“顺水，我是小吴，你还记得吗？”对面沉默了很久，才出声：“你是来抓我的吗？”小吴有些语塞，缓缓道：“你别害怕，我就是想找你聊聊。我手机快没电了，我先……”小吴读懂了这句话的潜台词，抢先说道：“不瞒你说，我知道你在哪，我有充电宝，旁边还有个饭店，你有什么想吃的吗？我打包点菜，你告诉我你在哪，我们边吃边聊。”对面又是一阵的沉默，似是经过了思想斗争，终于开口道：“我在牵牛山腰上的土地庙里，你来吧。”语毕，迅速挂了电话。到了这个节骨眼，小吴不敢松懈，赶紧点了几个菜，又问了地址，急匆匆的往山上去。陈顺水挂了电话，心跳有些急促。他本能的想逃，可长时间的饥饿使他思维迟缓，他甚至提不起劲来起身走路。算了，就这样吧，被抓就被抓，我不想逃了。小吴的这通电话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陈顺水彻底丧失了斗志，躺在庙里望着土地像发呆。等小吴赶到时，陈顺水的模样却让他忍不住眼眶发热。他解开塑料袋，拿出筷子勺子，摆好菜，看着面前的少年狼吞虎咽的吃饭。陈顺水的头发乱蓬蓬的，衣服上满是泥灰，整个人瘦了一圈。再想到他那残缺的手，小吴心下不是个滋味了。于公，自己应该抓他回去；于情，自己不知道该怎么开口。陈顺水好似看出了他的困扰，就主动说了起来，絮絮叨叨的把自己的生平全讲透了，还坦白了秦宙的死也是自己造成的。那天晚上，陈顺水从后墙爬了上去，趁秦宙喝醉，给他喂了大把的药下去，眼睁睁看他死了，才原路返回的。他很小心，没在现场留下什么证据，一切都像是自杀现场。小吴张合了几下嘴，还是没能把话说出口。到底还是个17、18的孩子，从小没爹没妈的，又遇到了这样的人，真是命苦。陈顺水扒拉了最后几粒米饭，我吃完了，抓起汤一顿喝，你抓我走吧。小吴终于开口，我来不是抓你，是劝你自首。如果你愿意自首，我和队长都会帮你说话，他们做的事情我们会帮你去说，这样很大程度能减刑。出来后又是一条好汉。陈顺水埋下了脑袋思索了会，搓着手指不说话。小吴继续说道，我知道逃跑这些日子你也不好受，我相信你很善良，我也很抱歉在那些事情上没能够帮到你什么。陈顺水突然出声，进监狱后我还能学吉他学唱歌吗？监狱里的人会不会欺负我？我能不能吃饱饭？小吴只觉一股热气往鼻腔上涌，努力克制着情绪，接着往下说，吉他唱歌我们尽量帮你去争取，如果你表现好，或许会有机会。我会时常来看你的，如果有人欺负你，我帮你去处理。陈顺水慢吞吞地站起身，走到供桌底下，抱出吉他，说了声走吧。小吴紧跟着出去了。车上，陈顺水唱了一遍又一遍的苦周短，或许是累了，很快就睡着了。小吴摸了摸陈顺水的脑袋，趁着红绿灯给队长发了消息。天已昏黑，陈顺水下了车，望着派出所，还是有些胆怯。小吴推了他一把，去吧。陈顺水抱紧吉他，慢慢走向了大厅。所里灯火通明，他一步一步走进了光明。你好，我要自首，我叫陈顺水，11，我叫陈顺水，刚出狱。我的前半生灰暗无光，阿爹是个酒鬼，阿娘撇下我就跟人跑了，家里也没钱给我读书。就那个醉鬼，他怎么会舍得？我从小就在村里到处乱晃，饿了就去那些大婶家讨口饭吃。我最喜欢在家后边的池塘边唱歌，那的回音衬得我的歌声特别好听。在那洗衣服的阿婶也总夸我，唱歌大抵是我最快乐的时候。16岁，那个酒鬼醉死了，我把他埋在后山上阿爷的墓地旁，跟阿爷告了好一通状，同在地下，阿爷肯定能给我出气，他最疼我了。阿爷，我3岁你就走了，这些年你也不来我的梦里，我很想你。我要走了，去大县城，隔壁家的阿婶说去城里能挣大钱，我买了车票，今天就走。你等我，等我赚了大钱，就给你买好多好多金元宝，我还要给阿婶买城里的烧鸡吃。我本以为那个醉鬼走了我会很高兴，每次他喝醉酒痛打我的时候，我都会诅咒他早点死。现在他真死了，我怎么还哭了？陈顺水，你要坚强一点，以后你就是一个人了。我背上全部家当，坐上了大巴，可我的希望在县城里再次破碎。我没有学历，什么也不会，
连唱歌都没好好学过，我只能端盘子当服务生。酒吧老板给的工资很低，待人态度也很不好，我还是留下来了。因为这里是唯一一家有乐队的酒吧，我跟着学，以后肯定能像秦哥一样厉害。可后来却发生了那样的事。我摸着手上的伤口，视线里出现了一架私家车驶来，是毛哥和小吴哥，他们来接我了。这些年我们没有断了联系，他们很照顾我，也时常会跟我讲外边发生的事。那个所长因为贪污受贿被撤职了，毛哥升职了，小吴哥谈女朋友了。我无数次的想，要是没有他俩，我会变成什么样子？他们像一束光，照亮了我周遭的昏暗，也把我从绝望中拉了回来。想什么呢？在里边呆傻了。汽车缓缓在面前停下，小吴哥走到面前，给了我一个热情的拥抱，脸上不自觉扬起微笑。彷徨10几年，我终于再次有家人了。头顶落下大手，大大咧咧的呼噜2把，是毛哥，走吧。顺水，晚上想吃啥，哥请客。我笑着往车上走，吃烧鸡。你也就这点出息，哈哈哈哈！毛哥的钱包保住了。汽车渐行渐远，载着3人远去。广阔天地，大有作为。我的人生再次起航了，灿烂而明媚。苦昼很短，还好我没放弃。